大家好，我是胖龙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今天天气不赖，起个大早去给俺妈添添坟，看看陈白老师，咱们在这先吃点饭。走，赶紧好好呀！现在我二十来。你呢？开不了。真的是辣椒。好久没喝过羊汤了。嗯，还是那味儿。西桥云自遥，想你当年和风微摆的一角。木雕流金岁月涟漪，七年前风雨，因为我今生会好只为你。雨打湿了眼眶，念念已经